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应以天龙夜叉乾闼婆等身得度者，即皆现之而为说法。此尊表现出观音在云中乘龙的姿势，以兽中之王的龙譬喻观音威力，为33身观音内的天龙身。持经观音，因手持经卷之故，称为持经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因以声闻身得度者，即现声闻身而为说法。此系因声闻乃听闻如来之说法而得道者，故以手持经卷表示说法。圆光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无垢清净光，慧日破诸暗，能伏灾风火，普明照世间。此尊乃观世音菩萨慈爱圆满光明赫赫的表征，法相为身后有圆形大放光芒的背光，盘坐合掌于岩石上。圆光表观世音菩萨的福德圆满无缺。游戏观音，观音菩萨教化的圆通无碍，不拘使处，视线游戏自在，无智无碍，故有此称。观世音菩萨普门品，或被恶人逐，堕落金刚山，念彼观音力，不能损一毛，只观音化身。白衣观音，又名白处观音、白住处观音等，白色为众色之本，表万德具足，又表菩提心，亦即住此白净菩提心。经云：白即菩提心，住菩提心，故称白住处。此菩提心由佛境界生，常住此处，能生诸佛。此观音母即莲花部之主。莲卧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应以小王身得度者，即现小王身而为说法。此尊合掌盘坐于由青池中长出之莲花座上，为33身观音内的小王身，譬喻如小王尊贵之身坐卧莲花上般。龙见观音，此尊现火坑变长池之身，安坐断崖上观看瀑布之姿，又名飞瀑观音、观瀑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假使心害意推落大火坑，念彼观音力，火坑变成池，为其由来。施药观音，主治众生身心病苦的观音。普门品记云：观世音净圣，于苦恼死厄，能为作医护。其像坐于水旁岩石上，右手撑夹布，左手叉腰，凝视莲花。鱼篮观音，其形象手持鱼篮，或乘其大鱼，谢起源于我国唐代民间之信仰，现今盛行于日本。德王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应以梵王身得度者，即现梵王身而为说法之观音化身。盖梵王乃色界之主，其德殊胜，故称德王。视作流通之相为夫座岩上，左手安置于其前，右手持杨柳。水月观音，又称水吉祥观音、水吉祥菩萨，是观世音一心观水相之应化身。此尊为白衣形姿态，站立在漂浮于海面上之莲瓣上，静心观照水上之月，为33身观音中的辟支佛身。这里的水中之月被用来比喻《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色即是空、空即是色的佛教义理。一叶观音，又作莲叶观音、南海观音，因观音大士乘一片莲叶浮于水上，故有此名。相传日僧道元自中国归返日本途中，遇暴风雨，使道元于船上没倒，忽见大悲尊乘一莲叶浮于海上，风浪碎止，即登岸，磕其所睹观音像，
安奉于南海普陀山观音寺，以此故有南海观音之号。清净观音，若有众生念此观音，则可远离怖畏恶难，得解脱诸苦。以此尊观音为本尊，祈愿除病灭罪延命等而修之秘法，称清净观音法。清净大悲念诵仪轨载，其相为三面四倍，所持之物为杖、莲花、轮、罗四种，身色为红白，颈为青色，表烦恼及菩提之意。威德观音是折福之威和摄取爱护之德兼备的观音。普门品友应以天大将军身得度者，即现天大将军身而为说法，乃其由来。天大将军威德全备，故名威德观音。法相所会姿态，以左手执金刚杵，现折福之威；右手执莲花，坐岩石上。颜面观音，此尊能消除咒诅及毒药，令众生延命长寿，故称延命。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咒诅诸毒药所欲害身者，念彼观音力还着于本人之象征。法相慈悲柔和，莲花月轮片住圆光，身着璎珞妙曼及天衣庄严。众宝观音，右手扶地立左膝，左手置于其上现安稳相，为33身观音内的长者身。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若有百千万亿众生为求金银琉璃砗磲玛瑙珊瑚琥珀珍珠等宝入于大海，假使黑风吹其船网，飘堕罗刹鬼国，其中若有乃至一人成观世音菩萨名者，使诸人等皆得解脱罗刹之难，乃其由。阎护观音，此尊端坐阎窟内，欣然欣赏水面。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顽蛇及腹蝎气毒烟火燃，念彼观音力寻声自回去。因这些毒虫多盘踞洞穴内，未免其出洞危害众生，观音因此坐镇岩窟中保护众生。能静观音，能静是使波浪平静之意，也表能灭诸有苦。能静观音因能救护遭难者，使得平静安稳而得名，为海陆守护神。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或漂流巨海，龙于诸海难，念彼观音力，波浪不能没。阿耨观音，其相为坐于岩上而坐观海之状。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或漂流巨海，龙于诸鬼难，念彼观音力，波浪不能没。盖以巨海龙鱼与阿耨达池有因缘，故称阿耨。阿摩提观音，即无畏观自在菩萨，形象为三目四倍，呈白狮子座，面向左方，头上戴宝冠，以白莲花为庄严饰，前二手支持凤头之空喉，令左上之手掌托摩羯鱼，右上之手持白色吉祥鸟，左足弯曲于狮子之顶上，右足垂下，同神发光焰，面貌慈祥。夜衣观音，其形象以夜衣观自在菩萨经为天女形，戴宝冠，冠中安置无量寿佛，是有璎珞及环串火焰环绕，通身圆光，共有四倍，有第一手当胸持吉祥果，第二手结施愿印，左第一手执乐府，第二手握卷锁，坐莲花上。自幼以来以此菩萨为本尊，消除疫病、畜疫、劫贼、苗架、虫等，
且修习祈祷无病长寿，成夜因观音法。琉璃观音又称高王观音、香王观音，观音双手捧琉璃香炉，礼莲半上，轻浮于水面，为三十三身观音身中的自在天身。多罗尊观音，梵名多罗，意为救度，故又名救度母观音，是多罗菩萨应现，法相为笑，着仙白衣，手有法髻，作天髻形，直立云端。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或执怨贼绕，各执刀加害，念彼观音力，贤即起慈心，为此尊由来。经云：此观音入普光明多罗三昧，以三昧力从右目瞳放光明，光中现妙女形，住殊胜妙三昧，以无价至宝庄严身体，能除众生苦恼，又使一切众生喜悦，遍入诸佛法界自性。格力观音，以其坐于格力中，故有此称。此乃起源于唐朝以后之信仰，非经轨中所载，据佛祖统计卷42，唐文宗开成元年条记载，唐文宗食蛤蜊，有闭而不开者，乃焚香祷之。蛤蜊忽变现菩萨之形，帝乃召终南山为正禅师，问此因由，后并昭告天下寺院，礼观音像，此为蛤蜊观音信仰之滥觞，普遍为愚民所崇信。六时观音，取观音大悲甚深，于昼夜六时常哀悯护念众生之意，故称六时观音。表观音三十三身中之居士身，一般流通者为立相，右手持梵切。普悲观音相当于《法华经》观世音菩萨普门品所载，应以大自在天身得度者，即现大自在天身而未说法，指观音化身，其形象为两手隐藏于法衣，而向前下垂，立于山上。大自在天乃三界之最高神，以其威德殊胜，而配以观音平等普遍之慈悲，故称普悲观音。马郎富观音及鱼兰观音，此尊法相则为披天衣，两手成立，为三十三身观音身中的妇女身。合掌观音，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若有众生多于淫欲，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便得礼遇；若多称讳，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便得离嗔；若多愚痴，常念恭敬观世音菩萨，便得离痴。经云：虚心无念合掌，观世音菩萨便会显现于三昧境界里。此尊法相为合掌立于莲台上，乃三十三身观音中的婆罗门身。亦如观音，观音坐在云中莲花座上，立左膝，现征服雷电之姿，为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云雷鼓彻电，降薄数大雨，念彼观音力，应时得消散。一即不二之意，如即不异之意，以一如之观法，雷电与观音妙智乃不二不异。不二观音，此观音成一片莲叶浮于水面，为三十三身观音中的执金刚神身。执金刚神乃佛的守护，也是佛的化身，以其本不二之意故名之。持莲观音，法相双手执持一金莲花，观世音菩萨都以莲花为本事象征，以未开或已开莲花为持物。观世音菩萨普门品云：应以童男童女身得度者，即现童男童女身而未说法，为持莲观音由来，为三十三身观音中的童男童女身。
洒水观音。此尊是左手持净瓶，右手持杨柳枝，立于地上洒水之菩萨。普门品有悲体戒雷阵，慈意妙大云，如甘露法雨，灭除烦恼厌。洒水是一种洒着香水念诵应词加持净化的修法，以性净之戒香和合性净之杯水洒遍法界众生性净之心地，洒水开发一切众生佛性，为洒水观音之誓愿。
当你的慈悲心启动了，慈悲将不会停止，生生世世一辈子陪伴着你，和我们一起来慈悲吧。海涛慈悲基金会，话拨账号5041611。